我有一个朋友的外婆94岁了，因为年事已高，连朋友的父母都已经70多岁了，无力再照顾他的外婆，所以就把他送到了当地的养老院。因为这个朋友常年要出国，所以托付我，让我有时间就去看望他外婆，所以我可能算是见证这个94岁老太太生命中最后一段日子的人。94岁好像也是我目前接触过的年龄最大的人。他叫贺西姐，我们湖南人习惯把老婆婆叫做西姐，老头子叫做贾贾，这是我们当地的方言。第一次去见贺西姐，他还有戒备之心，他长得枯瘦如柴，手臂和脸都已经干瘪瘪的了，一句话要说很多遍才能听得到。不过当时我那个朋友说，他不想听的话他就听不到，其实耳朵也还挺灵便的，但是在我的感觉里，94岁还能有清晰的表达方式和思维已经很了不起了。他很客气地说，哦，你是妮子的朋友啊，他人呢，还在深圳吗？我回答后，他半天才听懂，若有所思地说，哦。第二次去见他，给他带了饺子，因为想他年纪大了，也吃不了什么。他住二楼，这个养老院只有四层楼，但是都有电梯，因为很多老人不能走路了，只能坐在轮椅上。在一楼大厅时，有对老婆婆在聊天，这时候对面电梯门打开，出来一个还算精神的老头，在整个养老院应该还算状态好的。这时候其中一个老太太悄悄碰了另一个老太太一下，努了努嘴，热肖老头来了。另一个老太太还面带羞涩的想看又怕看的表情被我捕捉到了，我不禁莞尔一笑，看来养老院里也有不少爱情故事啊。贺西姐吃了几个饺子就没吃了，我说推你出去走走吧，她连忙说给我换那双新的红色的拖鞋，然后还拿梳子把头发梳整齐，她说我一直都在染头发呀，就是最近没染了，白了就白了，不能爱漂亮了，这么大年纪还爱美。这老太太其实还挺有意思的，推她下去，正好那时候还有点太阳。老头老太太三个一堆五个一群的在闲聊，看见老人家来就说，看啊，这老太太94了。贺西姐在他们中间还是挺有范的。后来推她去花园的时候，她老盯着一朵好看的红色的花看。我说摘下来吧，他说那不行，会被抓的。我笑着说我们偷偷的摘，于是我偷摘了那朵花，那朵花后来被装在一个废弃的小瓶子里，在贺西姐的床头开了很久，又陆续的去了好几次，有段时间出差在外地去了，接到陌生电话，那边的人说这个西姐到处找你，然后听又听不清他的话，就知道说英子英子，那是他平时叫我的名字。挂了电话，突然莫名的心疼，一个94岁的老太太像个小孩一样突然依赖上了一个不太熟的人，足以见得他在人生的最后时间心里是有多孤独和需要温暖。最后两次贺西姐就躺在床上，哪也不能去了，躺了半个多月，她有时候会用吐字不清的话语告诉我，护工有时候会打她，我叫来护工，送了他一些礼物，然后告诉他这个老太太时日不多了，善待他一点。女护工边抱怨老太太很让人老舍费力边答应了。再过了没多久，听朋友说老太太走了，想起我答应过她走了一定去送她，就去送了她最后一程。葬礼人很少就很简单，我第一次看到了她的全名，和我一个死去的姨妈同名，我感慨万事万物都讲个因果缘分的。最后想找一张老太太的合影，记得偷花的那次本来拍了合影的，竟然没看到了。中国是个老龄化问题的大国，每个人都会老，我说的这个问题每一个也都有可能遇到，善待那些老人，让他们曾经沧桑而风尘仆仆的人生在老年时能真正得到安宁，即使造福他人也是在造福自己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
别忘了按赞哦。